当我跟女人睡觉的时候，我才会考虑到终极的问题啊。每次睡完了之后，我就觉得人为什么要活着啊？我只有在女人睡觉的时候才会觉察到这个问题。假如没有女人的话，我不考虑终极问题的啊。因为女人是我们的身外化身，当我们进入她的身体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找到了身外化身，知道吧？就觉得我们的意识跟她的意识连通起来了啊，就好像两个人突然间成为一体了，突然完整了啊，突然沟通起来了啊。这种神秘的感觉呢，是很接近上帝的啊。我们原来被分割了，然后在做爱的过程中呢，我们被联系了啊，被找到了，被合并了，被完整了啊！这种感觉呢，可能是比较神奇的一种感觉啊。所以呢，我认为所有的终极问题都在于我们出生下来就不完整了，我们失去了一半。然后呢，在做爱的过程中，我们努力地找到一半，但是失散的另一半，但实际上不可能啊！实际上被打散的就是被打散了啊！做爱只能是短期之内，好像我们找回了曾经的东西，但实际上都是替代品啊，都是替代品。